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Jordan，今天想跟你们分享一期非常特别的 BV 包包。那我们其实一般不会去展示 BV 的包包，因为它的一些设计从某种程度上都比较类似，所以我们就觉得没有需要开箱的这个必要。不过今天我们有一支还是非常火的一款包包，它这一款不是中古的，它是一个未使用成色的 Kabat Tote。这款托特呢是现在 BV 主打的一个设计，我没有记错的话，它当时好像出现在了某期的秀场上。然后这款呢是它的超大号 large size，然后从它的外表能够看得出，它是采用了经典的 BV 编织两种不同牛皮，一种亮面的跟一种雾面的一起编织而成。这款呢也是一款子母包，它里面有这个手拎包的尺寸的一个小袋，它也是采用了同款牛皮。我为什么要单独拎这只 BV 的包包来跟大家做个开箱？是因为我们第一次收到这只可巴是全球限量的可巴托，全球就35只。没错，就只有35只，而我们这边这只呢是全球第33只。大家可以从这边看到，它其实这块小牌呢是由925银打造的，它上面是有刻它这个限量款的名字以及它的编码编号。那目前呢，专柜价是已经溢到非常之高了，我没搞错，专柜现在的价格应该是新币19000，不过我们这边这只告诉大家不到4000。不是我当时自己看到都非常中讨，不过被那位帅气的客人领先了一步，非常好看。